Hello， 各位，我是熊猫马克，马上就要上车了。在家里面待了一个星期，我真的觉得自己已经快要捂出毛了，所以一定要出去去行动行动，走一走。这次回国呢，计划在国内一共准备待2周的时间。本来我想在家里面多待几天陪陪家人，但是北京春天的天气真的实在是太差了，空气特别的干燥，一直喝水也不行。刚到家的第3天，我就开始发烧加严重的嗓子发炎，病了差不多3天才好起来。正好呢，奶奶的身体也慢慢的恢复了，所以我就提前了自己的行程，坐高铁去济南找我的朋友玩2天，然后直接返回到清迈。今天准备走喽，其实过段时间再回来。你是李先生吗？列车已经到达新站。我现在已经到了山东济南啦，将近坐了2个小时的高铁，现在就准备打车，然后去先入住酒店吧。准备坐地铁去酒店。这次回国最大的感受呢，就是每个城市都恢复了那种正常的运行，我真的是打心底里面高兴。其实我这一次回来很想到国内的各个地方去走一走，但是无奈我的身体生病了，就就近的去看看朋友吧。那山东这个城市呢，我还是挺喜欢的，它没有很拥挤，人也很和善。因为怕太麻烦朋友，所以我就在他家附近的酒店订了一个房间，这样住着呢也会稍微舒服一点。马上就要到我朋友家了，先是六六热烈的欢迎。马什么？马雪男，真是一点创意都没有。后面我就来我狗窝单身公寓，不是是啥？是啥？4款迎宾酒水，橘红茶，小吊梨汤，泰国而来的。我也有礼物，我也有礼物，一个炸串，一份馕，还有一兜脏衣服。哈啤酒吃嘎啦，我给我准备了这么多酒。干杯。干杯。我已经微醺了。我觉得不错，开心开心。落日下的我多好看。只有落日下好看吗？时刻都好看啊。可是我最喜欢吃的雪球就是这个，就是外边裹上白糖，然后里边就是一个山楂。我吃第一颗的时候我觉得可酸了，我还放弃了，但是这第二颗就还挺像吃的。你要买啥？3块钱，这么便宜啊。他说是普通的冰淇淋的1.8倍。嗯，他是普通小冰淇淋的1.8倍。这个冰淇淋3块钱，它真的很大，它都比我的脸还长，对吧？我尝不出味儿的，因为我刚吃完那冰糖葫芦，那个刚吃完嘴里边都是冰糖，我都没有味儿。吃了很大一口，我觉得挺好吃的。真的吗？你看我眼神的真诚，我觉得挺好吃的，我觉得真的觉得挺好吃的，很值得啊，3块钱。你们济南的物价也太低了吧？谁刚才说糖葫芦贵呢？那个糖葫芦确实卖的贵。你说这3串10块钱，我问一下大家，如果要是3块钱2颗糖葫芦和3块钱这么大的一个冰激凌的话，你们会选择买哪一个？那肯定买冰激凌啊，想都不用想，那冰激凌真的太好吃了。今天在济南的一个理发店，我这两天不知道为什么想把我的头发稍微给它漂一下，就可能是刷到太多那个什么灰色的那个发色了，所以我想漂一下。本来我想自己买东西自己漂，但是我觉得太麻烦了，我就问了一下旁边的这家理发店，结果人家好像说的非常的轻松，一天就搞定了。然后现在我就是可能就
想问一下，结果毛巾都已经搭上了。那我们就开始搞起来，漂一个浅的颜色吧。染发剂已经调上了，看我身上的塑料袋已经系上了。老师，这个抹上之后是不是就没有后悔的余地了？没有了。会有关系。好，请记住，阳光少年的我，待会儿将会出现一个满头金发的我。开始了。其实说实话，我挺纠结染这个头发的。前两天的时候，其实我就想说，哎呀，我平时拍的视频里边都是一些黑色的头发，大家可能会觉得说，哎，这个小男孩挺正的哈。那我如果要是染成那种金头发的话，会不会大家觉得说啊，这是什么人才会有的发色？但是我后来我就自己琢磨了一下，我都已经那么不在乎别人去看我怎么样去生活，怎么样去过日子了，我为什么要在乎别人在不在乎我的头发的颜色呢？所以我今天就直接二话不说就来到这家理发店，一起期待它的颜色吧。第20分钟，我在那儿坐一会儿，我就觉得我手开始有点抖了。就漂头发真的要付出代价，想好看必须要付出代价，是吧？但是能忍，加油，顶住。现在是4点多，从我来的1点半到现在，已经有差不多3个小时的时间了。如果是让你坐在这个地方漂发漂3个小时，甚至要4个小时的话，你觉得你能坐得住？要么就不漂，就是干事儿就一步就干到位。中间啊有一点难受，有一点这种疼，没事儿，自己受着，反正也是自己做出的选择。咬着牙也不能说疼啊，这个趴着等那个颜色，感觉像在给我挑狮子，你知道吗？好像是一个猴在给另外一个猴在捡狮子。这个认真劲儿必须值2颗币。一键3连走起来，老铁们。这拍出来感觉现在顶着我的新的发色，然后就和我的朋友一块来吃烤串了。而且我的新发色得到了他们一致的好评。哎，你这个有点假，就是好看，还假装说自己做实干。耶、来看一下，我们桌子上面点了他们老胖的各式各样的烤串，我真的太开心。淄博烤串我们没办法去打卡，我们就打卡一下济南烤串，看鸡架。铁板茄子，炒花蛤，辣炒花蛤，只要15块钱一份儿，真太爽了。还有他们家的这个，薄皮，大扎皮，来吧，谢谢你们。这一大杯啊，红柳烤串，这是带油的，山中的烤串永远都不会让人失望。哇，你看人家那个扎皮都是这样上的，捧一怀的那个扎皮，然后上去。山东吃烤串的氛围真的太爽了。哎，你们山东带酒怎么带？1、2、3、4、2、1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那个祝酒词。祝酒词，来，媳妇。亲爱的朋友，我祝你一帆风
恭顺，二龙同庆。一路的心，颤抖的手。朋友们，干了这杯酒，天上的飞机飞得高，不如我们的友情高。不行，我不能说。开始吧。住大哥，吃不愁，穿不愁，不住平房住高楼，天天潇洒，夜夜温柔。生活好比那春江水，生意好比那井上花，及时及日急如风，风时风日如风筝，多赚钱少生气，永远多赚人民币。一个字，绝。挂炉阳台。错了，再来。第一块好干啊！我真的很想去吃一下淄博烤串哎，因为那个乌拉拉拿那个饼，然后卷那个烤串，我觉得真的好香啊。这个都是来吧。谁我干过我终于余生很疯。看国内晚上的这个休闲娱乐的活动多么的丰富，大家都在这儿下了班以后，然后坐在这个地方，然后这边就有人在唱歌，一边直播在一边唱歌。我感觉这种状态也非常非常的放松啊，如果说晚上出来这样溜溜弯，然后吹吹风，感受感受这个城市的夜晚，觉得应该也是一件比较舒服的事情。噔噔，我们现在已经全部都收拾好了，然后箱子呢已经全都装好了，所有的东西检查了一遍又一遍，全部没有问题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准备开始出门。去哪里？天津。本来想说新加坡是吧？说新加坡。去哪里？天津。